别断！哎，这个大黄，这怪过来来。苦胆啊，苦胆不能吃啊。这块都是苦胆，还有这个青色啊，也不能吃。剩下这块都能吃啊，这个干的话也能吃啊。哦，哎，老香了。这是腰子啊，这是海螺腰子。哎呦，这是大部位这个啊。来，媳妇尝尝来。腰子，这是腰子。哎呦，如果你也喜欢吃海螺，给我点个小红心，谢谢了。来，媳妇儿。哎呦，小两口，天天这么吃，日子不过了。哪有大哥，这些海鲜在我们当地很便宜了，都是自己家园捕的，一个才花几块钱呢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快给我介绍一下。好嘞。来介绍一下啊，咱们家扇贝肉啊，3包，每包的话是200克，来3包。大海里面软排骨啊，3包，每包400克，来3包。脆口鱿鱼须啊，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上2包啊。大个带黄的称王肉啊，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上2包。无壳无沙的花甲肉啊，每包的话是250克，来上2包啊。来媳妇儿，哎你个草的，媳妇儿凑一两，来媳妇儿，来个大窝头啊！哎呦，慢点，烫。哎呦，小两口，快别吃了，给我来200块钱海鲜。哎呀，老哥，你家冰箱里面能放得下吗？啊？哎呀，200块钱才能买几包海鲜啊？在我们当地啊，这样就够了，等会儿还得找你钱呢。让你给我介绍一下。我介绍一下啊，脆口鱿鱼脖子啊，来上3大包。带黄的扇贝肉啊，3包。脆口的鱿鱼须啊，2包。大个的称王肉2包。努力上。来，媳妇儿，来个大黄金熬包肉，快！很多朋友说啊，我卖这些海鲜啊，不会有这么多啊。然后呢，在我海边啊，说实在的啊，这一包海鲜真的也就几块钱。然后呢，今天啊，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快媳妇儿先别吃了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像这样的扇贝肉啊，给来上3包，鱿鱼肉还有3大包，脆口的章鱼须还有2包，这个红烧爆炒涮火锅都行啊，花甲肉，快媳妇儿，哎呀，大爆头来了！哎呀，小两口快别吃了，我们家明天啊要请客呀，快赶紧给我整200块钱海鲜。好嘞，大哥，你先别着急啊，你听我给你介绍一下。快别吃了，快媳妇儿来，上菜艺来，把咱们家炒菜拿来。好的。这是我们海边的扇贝肉啊，大个带黄的，给来上3袋。脆口的鱿鱼脖来上3袋，鱿鱼须还有2袋，大个带黄的称王肉还有2袋。哎呀，媳妇儿快熟了啊，鱿鱼须。哎呀，这大哥，这是咱家鱿鱼须啊，脆口的啊，非常 Q 弹。熟了锅之后啊，红烧、爆炒、涮锅都行。这一包啊，半斤装的啊，给朋友们介绍一下。来，90几块钱，给你2袋，给你4袋，给你6袋。